咦，哎呦天哪！莹莹你干啥呢？妈妈，我想吃薯片，打不开呀。打不开，试试这个锤子。妈妈，这锤不开呀。锤不开，试试个小刀。小刀。妈妈，这切不开呀。切不开，哎，还有个剪刀，你试一下。剪刀。哎，剪开了吧？对呀。尝尝好吃吧？好好吃呀。好吃吧？